弱点会去找谁？佩莱，再给到禁区内，混乱当中看到塔尔德利推射打门球进了。比赛进行到第29分钟的时候，山东鲁能泰山利用一次角球的机会，我们再来看一下这次画面，郝俊敏一个右脚的内脚背的弧线球兜到禁区内，但是禁区外转过来之后啊，佩莱先是将球卸了下来，脚后跟一磕，刚好漏到了塔尔德利的面前。这球也是充分能够说明佩莱在禁区里的杀。再给到禁区内，塔尔德利这一侧空了，巴顿上来进行一对一的防守，晃开角度打门，又是一球，球进了。30分钟，塔尔德利连入两球。以后手防御是很难来得及的。塔尔德利就是喜欢这样，出现在所有人都意想不到的位置，而且这个位置非常的具有杀伤力。这个球我觉得虽然说肯定主要责任是在季鹏翔，但是北京中国国安队的其他球员应该对于塔尔德利在这个位置拿球提高 U23 新政的要求，但是他手里还有一个换人名额可以用来调整。哦，这角球给的不错，听到的传中看到禁区内后点打门球进了，3-0，大领先优势，3-0。这算是对他积极的回报。替补出场之后，吴兴涵在左路不断的冲击，最终还是收获了一个进球啊！门框也阻挡不了山东鲁能泰山队的第三个球。鲁能的打法非常的明显，就是我要利用场地。